大家好，这是清水小校刘文佳的作品。过去我们在清水小校上电脑课的时候，他所做的一个 Scratch 的作品。这是一个简单的猜数题游戏，我们现在测试一下。我们可以在这个空格里面先输入一个值，你主要是要猜0到100的数字。就是输入值之后呢，如果猜对了，他就告诉你结果。啊，这个运气太好了，现在直接猜对了，再试下一个。啊，我们再猜一个数字，咱要猜一个数字太小了。发比太小了，那重新猜一个，猜60分钟，这太小了。等他一段时间之后再重新回来，不让他猜一次。我现在是60到80之间，重新试一下，70到80之间，70到80之间才77，77到80之间才79，70到70之间才78。对，答案就答对了，所以这是一个 Scratch 的游戏，我可以设计看看。